那老师呢，您进到了我们简报的第七页之后啊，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这个实用 3D 到底可以用在哪里。其实当然开宗明义来讲，实用 3D 是属于室内设计，对不对？当然就用在室内设计，这是它最擅长的地方。好，所以您看哦，我们就从这边，其实呢，如果老师您到我的部落格，好，我有针对这个软体，我有针对我们的实用 3D 这个软体，好，在左手边这里，我有特别做一个写作平台的网站。因此呢，如果你要找相关的教学，不管是文章、教学影片，还有这些程式的应用，还有作品，还有一些资源，你都可以到这里找。好，那你现在看到的就是这个网站。那这个网站呢，我们来看一下，你现在进到的就是一些官方，本身也有一些所谓的艺廊，好，那上面有提供这些，而且呢，官方上面的这个，它都有提供原始档，也就是说你看到喜欢的，你看在这里，有没有看到它的副档名叫 SH3D， 就跟我们一般 Office 一样 ，Word 叫 DOCX， 对不对？好，它的副档名叫 SH3D。那实用 3D 呢？除了你可以把档案下载下来在官方网站上，事实上你也可以点后面这个，因为刚刚杨老师有提到我们这个学期会有 AR VR 嘛，对不对？实用 3D 也可以做好之后，你就拿到那些 VR 的软体里面，我就可以在里面去做什么，做一些 VR 的应用。因为你要做 VR， 一定要有 3D 模型，要有 3D 的环境，所以实用 3D 刚好可以。所以我这个学期也会在台北市的那个好像是一教师训练那边也有开这方面的课，好，用那个一个免费的 Modida Hubs， 它在线上的就可以用。好，所以如果你点这个，哎，就可以在上面直接跟它做互动。好，这个好，那如果你要下载原厂，就用这个。那这边呢，它有提供蛮多蛮经典的，所以你就可以在这边去找到有没有你喜欢的。好，这是一个。然后呢，再来我们看一下哦，除了这个以外，它也有一个官方的论坛，好，那也会有一些使用者呢上去做分享，所以你也可以在这边找到，有的有分享它的原始档，那有的没有，但是都没有关系，至少你都可以看到人家实际的应用。好，好，那我们再往下走呢，因为我用实用 3D 也用蛮久的，而且比较抱歉的是，我寒暑假也常常都会开儿童班，我今年开的是 AI 的儿童班。好，但是我之前像这个软体儿童班我就在上的，所以老师你现在来上没有道理学不会，对吧？为什么小朋友都没有 3D 的经验啊，你也没有 3D 经验，大家都可以学会啊，真的真的好，而且都可以带走。你看像这些都是同学做的，我大专院校在上这个，国小在上这个，这样我有没有很过分？真的啊，我会告诉各位，小朋友的想象力比较丰富，大人反而比较做不好呢。真的真的真的，他们比较有天马行空的想法。你看小这个都是同学自己弄的，然后呢你往下看，这个这两个是同一个，好，就是这是我目前看过做的规模最大的。这位同学已经退休了，因为不好意思，我做大专院校在教，我们推广教育也在教这个。然后呢，他就真的把他们家的，就是那个社区设计图拿出来，直接就盖下去了。他大概花了一个礼拜吧。哎呀，啊，他也是完全没有经验呐，所以我也很讶异哦，这位同学实在太厉害了，真的很认真呐，他就真的照他们家的那个社区的图去做出来。好，那你就知道真的不简单，对不对？好，那你看你有没有发现，如果你们家可能要装修，或者是真的有买新房子，你都怎么跟设计师做讨论？我们平常跟设计师做讨论就是啊，他提供你提供想法，然后他给你一些意见，可是这些都是比较属于空中楼阁，对不对？因为每个人的想象都很美嘛，
可是你想的跟他想的是会不一样，所以为什么做出来最后会有一些落差？因为大家看的不一样嘛，你想的结果跟他想的不同。所以说，如果我们可以先自己做好我要的样子给他做参考，他是不是就可以比较给你有一些具体的建议啊？说比如说这样这个太高，还是说哪个地方的规划可能我们调整一下，那你做出来是不是会跟实际比较接近？这样子你就不用担心了嘛。好，所以这个虽然它是室内设计软体，但是不是专门给设计师用的，而是一般人也可以用。这样我们跟设计师的沟通就会比较好。所以呢，我之前也有那个做室内设计的家长，就说他们现在做室内设计，客户来都要求要看 3D 的。但是你想看看，案子都还没有成，我就要做 3D 的，这样你愿意吗？如果用他们标准的那种软体的话，其实要花很多时间去设计，对不对？那我们用实用 3D， 轻轻拆拆嘛，最后，今天，好，所以你都可以参考看看。然后这个是那个我们台南大学江老师的，因为他是食品相关的，他说要用工厂，他在问我实用 3D 有没有一些工厂的那种模型，哦，会用到的，像这种管线啊，哎，他就拿来做工厂的那个设计啊，所以不见得只能用在室内设计。那另外刚刚老师介绍我有带来的，上这种课还要带创客的，很奇怪哦。好啦，反正我也偶尔把它拿出来玩一玩这样。好，那我们现场的就来看这里就好了。哎，像这样我就这里加安妮，好吧，拿下来看一下，对不对？像这个，那我就搭配我的就是使用 3D， 也就是说我们这里我做物联网的一个应用，但是我还没有做之前，我可不可以先做假的？可以吗？所以我就使用 3D， 你看我在这边有没有先做假的？先做假的还可以做动画，对不对？请问呢，那我就可以先给他们看啊，做出来大概什么样子啊。好，所以就看老师你想要把它应用在哪边。那我们使用 3D， 当然你可以看到它除了刚刚室内也可以做到户外嘛，通通都可以。所以你做庭院设计也 OK， 像这个就是我们家之前小改版啊，左边是新的，右边是我看一下，就是我把它做左右的一个对比这样子啦，我这就是说对比一下。那你看这个是做外面的，好像这样子，好，然后做展场的啊也可以。那另外我还把它用在哪里？用在 OBS 虚拟摄影棚。好像虽然我们刚刚有介绍 Google Meet 已经有比较方便的功能了，但是如果说你想要有更灵活的这种虚拟摄影棚的设计，我就会像这样子。比如说像我上课，这个就是，不对，这个不是，好，这个是直接抓图的。那我看这个，像这个就是用实用 3D 做的，就我就做一个现场的背景，那这样不是一样可以用吗？对不对？所以不见得是只能用在什么，就是室内设计啦，端看你想要把它用在哪里这样子而已。好，所以这个部分给老师们做参考，其实实用 3D 的应用真的蛮多的。OK， 好。